大家好啊，我是周杰，正在单车骑行青海。昨天晚上找了一个房子，晚上住起来非常暖和。但是今天阳光晒在这个铁皮房上的时候，这个铁皮房要吸热啊，就非常的冷。现在晒了一会儿，又非常暖和了。今天我们继续出发，把昨天晚上剩的菜热一热，然后收拾东西就出发了。昨天还剩了米，还有一点这个盐煎肉，热一热。这房子里面还是暖和，昨天放在这个房子里面，这些水都没结冰。如果放在外面的话，今天就要结冰这些水。还剩了一碗饭。每天这个睡袋都要晒一晒，晚上盖起来就会非常暖和。吃饭，还是自己煮饭方便，第二天早上都有得吃，还是肉。太美味了！装车！把垃圾丢在后面的垃圾坑。把门给人家锁一下。OK， 出发。上国道继续出发。今天的天气有点暖和，风也不是很大。我看它天气预报是5点钟过后才刮风，现在不到1点钟。不知不觉骑了20-30公里了。现在的位置是在鹅伯梁，这周围都是光秃秃的，也不知道拍啥呀。这2天都是拍的这种，已经没有拍摄的欲望了。你看，内容简单单一，好像我都骑了好几百公里这样的路了。今天就默默的赶路。休息一下，前面那个像不像315国道上的 U 型公路？这路上有好多打卡点，我觉得最离谱的就是315国道上那个 U 型公路。虽然我没有去，但是我一直都不理解那个 U 型公路的打卡意义在哪里。像这种 U 型公路，不是你跑过一段的时间，比那个 U 型还要 U 的公路都有吗？ W 型公路也有啊。W 型加 U 型公路也有啊，为什么那个地方就必须要去打卡？怼个长焦看起来挺高一样，太神奇了。在这里休息一会儿再走。现在都马上4点多，骑了40公里了，离老芒崖可能还有130公里左右吧。昨天没骑多远，今天要多骑一会儿，因为我的米菜还有啊，米只够吃1天的了，就只够吃2顿的米了，所以尽量明天晚上要赶到老芒崖。继续走了，今天没有刮风啊，骑起来非常的暖和，甚至有点热，穿的也比较保暖。不知不觉就5点半了，还有100公里到老芒崖，再骑一会儿，然后一会儿估计找不到房子，但是有那种信号塔的院子可以在里面露营，就这么决定了。太阳快落山了，6点半钟。前面出现一个房子就太完美了，但我感觉好像前面有房子，看这个样子很像，因为旁边有这种小电线杆就可能有房子。
天马上又要黑了，但是我从卫星地图上看，前面6公里的地方真的有房子，所以可以坚持一下6公里。6公里可能最多不超过半个小时就到了。太阳已经落山了，但是应该在太阳完全落山之前可以到地图显示那个房子那里。今天压力不是很大，在这种荒野里面搭帐篷，肯定没有在房子里面露营来的安逸啊。确实那里就有房子啊，跟导航上显示的一样，但是没有路下来啊，自行车不知道怎么推下来，没有看见路啊。你看，确实有一排房子，这些沙都把门给堵了。哦，这个沙这么厚，你看。看一下哪里有入口可以进这个房子。这底下应该还有煤炭。这道门应该可以进去吧？哎，可以。哎，这里有道门可以进去。哇，这个沙。这个沙土太厚了。这里面可以，这沙有点重，又进来打扫卫生来了。可以。现在就是想办法把车子推进来，这天黑了都看不见路啊，都不知道哪里有路可以进来。找到一条路可以进去，要绕，还是要绕一截，因为这些路都被沙盖住了，都看不清楚路了。晚上，我自行车还在那里。刚刚是从这个沟里面走进去的。我就说这土里面肯定埋的有煤炭，搞点煤进去，吃了。哦，这一块大。哦，这底下都是煤炭。烧不完。够烧了。自行车推进来了，这个房间还可以啊。这个房间，这个床还挺干净，要稍微好一点。你看这些床，哦哟，灰尘这么重，有人在这里面住过。这全是沙。这还有一条裤子。哎，
哎，这条裤子好像不是。咦，可以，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把灯亮起来。哎，这就亮多了嘛。先把床铺一下。又跑来给人家打扫卫生来了。哦哟，那个枕头。哇，这桌子上全是沙。不行不行不行。擦，把床擦一下算了。床擦一下。这个床比我想象中要干净啊，不可能啊！哦，这栏杆这么干净，才有人在这里住过。先把这个炉子升起来，今天就用柴火炉。外面还挺冷的，进入房间之后我就感觉一点都不冷了。但还是烧柴火吧，好久没烧了。柴火炉要快一些，风机带转就是好的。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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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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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找露营地，找露营地。幸好今天晚上不冷，冷的话就完蛋了。这个地方搭帐篷还可以，挺平的，隔马路也挺远。把帐篷搭起来吧。帐篷搭好喽，进帐篷煮饭，开始做饭。今天晚上吃这个豆豉鲮鱼罐头炒这个油麦菜。看到这里，你们是不是以为我的视频剪差了？一会儿再跟你们说吧，先把饭煮了，我现在饿得很。把饭做了，边吃边说。这个米全部煮完，这个豆豉鲮鱼炒油麦菜非常的下饭。把蒜切成末，处理一下油麦菜。还是要简单洗一下这个油麦菜，主要是根。现在这个米还要焖一会儿了，趁这个时间我就给大家讲一下刚刚是什么情况。就是刚刚我不是在那个房子里面露营嘛，后来进来了4个男的，打着手电筒问我是干嘛的，我就说我是骑自行车旅游的嘛。他说你怎么不打个招呼，怎么自己就跑进来了？然后我就想，好像我进来的时候进去了2次，第一次是走路进去的，第二次推自行车进去的，然后打着那个头灯，我确实没有看到里面有人了。然后我就连忙给人家道歉嘛，然后给人家解释，然后他就说这里不让住，他们住的地方有一个房间条件挺好，叫我搬过去。然后我还想着遇到好人了嘛，然后突然有一个人就问，要看一下我的身份证，然后理由就是看一下我是不是网逃人员，这个好像很符合逻辑。
这样人家也不放心你嘛，人家看一下你是不是网他人员，这个也很正常，感觉好像很符合逻辑，但是还是有点蹊跷。我就说凭什么给你看身份证？他说那么不看身份证你就现在就给我走。我说马上收拾东西就走。然后我在收拾东西的途中呢，然后我还问了一下他们，我说你们是哪个单位的？他们也不说，他们就说我们是一个民营企业。我说就算公安机关来查我的身份证，人家也会给我亮证件，对不对？后来我收拾东西，然后争吵了几句，就把东西收拾着走了，然后在这国道边上找露营地，因为这个有点蹊跷啊。因为我进去的时候，我确实是看见这个地方是没有人的，因为晚上黑灯瞎火的，只要它里面住了人亮了灯，我一下子就看见了。我拍视频的时候也没看见哪里有亮灯的。第二个就是，这个看我是不是网逃人员，我不是很了解这个私人可不可以在网上能够查到某个人是不是网逃人员。那么如果就算你能查的话，你是不是也要把我的身份证照相啊这些，对不对？才可以看嘛，你至少要知道我的这个身份证号码嘛。就是以前我遇到的这种废弃房子啊，或者是这种闲置的房子，就算主人回来了之后，大部分情况都是，让我注意用火，然后你在这里住就行了。然后有些可能有些安全隐患，然后不让你在这里住，但是从来没有遇到过，就是要看身份证的。这个我是第一次遇到。然后第三个，我想着，万一我把身份证给你了，然后你给我找一个房间住，住了之后第二天我一走，你一报案说你里面丢了一个几百万的东西，然后那个小子的身份证就在我这里，那个时候我还真的成了网逃人员了。但是这些也只是我猜想的，希望这个世上的好人比较多吧。好了，米饭也差不多了，我们可以炒菜了。豆豉鲮鱼炒油麦菜，看一下这个鲮鱼罐头里面油多不多？油多的话就不用再放油了。那油不是很多，放一点油。油热了，把这个罐头搞进去。把这个稍微炒一下，这个本来就咸啊，就不用放盐了。然后把油麦菜也搞进去，炒的差不多，把这个蒜搞进去。哇，这个蒜香味怎么样？卖相感觉差一点，但是很下饭啊！开饭，开饭，开饭！今天米饭焖的也比较多，全部的米饭都焖了。明天必须要到有补给点的地方了。哇塞，这个味道确实下饭。本来这个豆豉鲮鱼罐头就比较下饭。